叫马丽萍，四年级。今天我给大家背诵一首儿歌《大熊猫》。大熊猫呀，大熊猫，又像熊来又像猫，一会儿弯弯腿，一会儿伸伸腰，一会儿点点头，一会儿招招手。黑鼻子，白嘴巴，圆圆的耳朵像核桃，戴副黑眼镜，腿粗脚儿小，走一走，摇一摇，看得人们哈哈笑，请你走遍全世界，让各国朋友瞧一瞧。接下来，我给大家背诵一首古诗《早发白帝城》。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猿声啼啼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谢谢大家。